我是一名巫师，庄园门口总堆着弃婴，10年间正好捡了10个，我给他们取名抚养成人，助他们在凡人世界立足。倾囊相授魔法，还教他们抹去施法痕迹。如今他们个个都是各自领域里翻手为云、覆手为雨的大人物。盼了半辈子，我终于等来人生第一次约会。正紧张整理衣袍，抬眼却发现不远处10个熟悉的身影正盯着我，眼神里没有半分感恩，只剩满满的算计。我的10个好徒弟竟然全来了。作为一位女巫师，此刻我正试图让自己看起来像个只是出来享受一顿普通晚餐的普通女士。天知道这有多难！我那条绣着暗色防御符文的紫罗兰色长裙似乎有点太正式了。我也好久没有约会过了，自从捡到第一个孩子开始，就很少独自外出。我对面坐着的是隔壁镇那位笑容温暖的书店老板利奥，这是我多年来的第一次约会。我的心跳声大概比厨房里搅拌酱汁的声音还要响。这里的蘑菇汤似乎很出名，利奥的声音温和，像午后晒暖的旧树叶。他低头看着菜单，镜片后的眼睛显得格外专注深邃。我努力把注意力从他身上移开一点，试图专注于手里的菜单，但巫师的本能让我的感官不由自主地向四周扩散。然后我的动作微微一顿，斜后方那桌的客人，那位穿着剪裁得体的西装，正用无可挑剔的礼仪切割牛排的男士，他的侧脸线条那种专注时微微下压的嘴角太熟悉了。那是罗吉莱克斯，我最大的孩子。上一次看到他还是在电视上接受采访，现在他是月薪1000万美金的顶尖律师。他怎么会在这里？这家餐厅虽然不错，但绝对不是他惯常出没的顶级场所。难道是巧合？我抿了一口水，压下心里的嘀咕。我的目光无意间扫过餐厅角落，那架巨大的三角钢琴，一位身着白衣的乐师正在演奏。曲子是德彪西的月光，但那音符流淌的方式，那空气中几乎肉眼可见的安抚人心的韵律，是极其高明的波纹魔法，几乎完全融入音乐本身，却瞒不过我。是小旋律，林恩，那个能用竖琴声让暴怒的独角兽安静下来的孩子，现在已经是享誉国际的音乐大师，但他演奏时微微偏头的习惯一点没变。我被利奥分享的一则关于桃树的趣事逗笑，身体向后靠向椅背时，视线自然地扫过整个餐厅。窗边一位艺术家打扮的人正在写生，那色彩运用的手法分明是克洛伊。吧台边独自小酌的女士身姿挺拔，眼神锐利地扫视周围，像一头休息中的猎豹。是潘什斯坦，他小时候立志要成为最强大的守护骑士，现在经营着世界上最成功的安保公司之一。怎么会一个人来这种情调餐厅？还有那个为我们服务的年轻男侍者，他总能在我刚觉得需要加水时出现，又能在我好奇某道菜的配料时，流利地给出近乎百科全书式的解答。这种超越常理的观察力和效率，除了用了翼龙魔法的小齿轮考格斯，不会有别人。我的10个孩子，我一个个认了出来。园艺师莫斯伪装成了盆栽管理员，正一本正经地给一盆龙血树擦叶子。超模奥黛特和一位看起来肌肉快要撑到膝中的男伴扮演着一对略显僵硬的情侣。厨房里偶尔传出的让我味蕾记忆苏醒的香气，必定来自美食女王小辣椒。佩珀，10个全都在这里。我所有约会的紧张感奇迹般的消失了。这些小混蛋们一个个都成了各自领域里呼风唤雨的大人物，却集体潜伏在这家餐厅里，上演一出漏洞百出的蹩脚戏码。他们想干什么？保护我？考察利奥？还是单纯想看看我约会是什么样子？利奥似乎察觉到我瞬间的走神，关切地问：伊芙琳，怎么了？是不是不合胃口？我立刻回过神，对他露出一个无比真诚的笑容。不，没什么，只是觉得这里的气氛真好，好得过头了，简直像一场温馨版谍影重重。我决定按兵不动，戳穿他们太容易了，但万一毁了他们策划的这一切就可惜了。而且我该死的太好奇了，倒要看看这群小家伙能玩出什么花样。是啊，利奥赞同地点头，目光扫过弹钢琴的林恩，那位钢琴师弹得真美，让人心神宁静。是的，我附和道，心里暗笑，那可是价值千金的私人演奏会。亲爱的，我们的前菜上来了。菜品由侍者考格斯奉上，他摆放盘子的动作一丝不苟，但我能看到他耳根微微发红，显然极度不习惯这个角色。请慢用，他的声音刻意压低，显得有点怪异。谢谢。我微笑着看他，故意多停留了1秒。他的眼神瞬间闪过一丝慌乱，几乎同手同脚地快速退开。真可爱，我心情大好，胃口也跟着好了起来。晚餐在一种极其微妙的氛围中进行，我能感觉到10双眼睛从各个角度假装不经意地投向我们这桌。当利奥被我的一个笑话逗得轻笑时，我似乎能听到空气中同时响起10声放松的呼气。当我们的谈话出现短暂停顿时，林恩的琴声便会适时地变得稍微明亮一些，填补空隙。我酒杯里的酒似乎永远保持在最适宜的量上，就连餐厅的温度和通风都仿佛被某种力量调节得无比舒适。我打赌是莫斯对那些绿植做了手脚，这简直是我人生中最受注视却又最被呵护的一顿饭。利奥似乎也渐渐感觉到什么，他小声对我说：不知道为什么，感觉在这里特别有安全感，好像被很多人默默关心着一样。这家餐厅的员工培训真是到位，我差点把嘴里的酒喷出来。
亲爱的利奥，你的感觉精准的可怕，但这可不来自什么员工培训。煮菜过后，考格斯端上来2份甜品，是菜单上没有的，厨师特别推荐。他干巴巴地念着菜名，怦然心动。那是一款极其精美的巧克力熔岩蛋糕，旁边用果酱画出了精巧无比的图案，我一眼就认出那是庄园的简化轮廓。而蛋糕顶端用糖丝做出了2个小小的人影，正依偎在一起。这绝对是佩珀的手笔。利奥惊喜地低呼：“太漂亮了，这图案真别致，像一座小城堡。”我看着那份甜品，这群孩子用这种笨拙又极致温柔的方式表达着他们的关注和祝福。我抬起头，目光再次缓缓扫过餐厅。莱克斯假装在看报纸，克洛伊的画板上似乎隐约是我们的轮廓。斯坦的肌肉不再紧绷，嘴角甚至有点上扬。林恩的琴声里充满了藏不住的愉悦。我明白了，这是一场无声的盛大的支持。我深吸一口气，对利奥说：“是啊，真的很别致。我想，我大概知道是谁的特别心意。”我没有说破，只是拿起勺子轻轻敲破了那颗怦然心动。温热的巧克力酱流淌出来，就像此刻我心中的暖流，甜而不腻，带着一丝微妙的属于佩珀的幸福滋味。晚餐结束时，我和利奥在餐厅门口告别。夜色温柔，月光明亮，气氛恰到好处。今晚很愉快，谢谢你，伊芙琳。利奥的脸颊在霓虹灯下显得有些微红，眼中有着清晰的好感。我也是，我真诚地说。他犹豫了一下，轻声问：“下周末我的书店有个小型的古籍鉴赏活动，如果你有空的话，我很乐意。”我立刻答应。我对古籍确实有兴趣，但此刻更大的兴趣在于他。他笑容绽放，那是一种干净又略带书卷气的喜悦。太好了，那下周见，下周见。他转身离去，步伐轻松，消失在夜晚的人流中。我站在餐厅门口，没有立刻离开，只是静静地站着，感受着夜色，感受着身后那几乎要实质化的10道灼热的目光。很快，我身后响起了悉悉嗦嗦的声音，1个、2个、3个、10个身影从餐厅的阴影里，从街角的拐角处磨磨蹭蹭地走了出来。他们卸下了伪装，脸上带着混合着不好意思、期待和紧张的表情，像一群希望得到表扬的孩子。最大的莱克斯被推了出来。他清了清嗓子，试图找回法庭上的胸有成竹，却失败了。母亲，我们并非有意打扰。被时尚界称为小甜心的奥黛特挤上前，揽着我的胳膊抢着说：“我们只是担心你这么多年第一次约会，对方万一是骗子呢？不过他看起来人不错。”佩珀从后面冒出脑袋，手里还拿着一个沾着巧克力酱的勺子，显然是刚从厨房跑出来。而且他懂得欣赏我的甜品，他吃完了。当然了，宝贝，没人可以在你的蛋糕面前保持理智。斯坦抱着胳膊，言简意赅地评论：“初步评估，和母亲吃饭的人很正常。我们没有搞砸吧？”林恩小声问。我看着他们，这群让我骄傲又头疼的小朋友们，夜色柔和了他们锋利的棱角。我张开手臂，好了好了，我都知道。我的声音带着无法抑制的笑意。10个世界上最不会隐藏踪迹的潜伏者，下次要是真想监视谁，记得别让首席律师拿反报纸，也别让皇家园艺师用魔法，让所有植物都朝着同一个方向生长。他们愣了一下，随即爆发出轻松和释然的笑声，一个个围拢过来，给了我一个巨大的拥抱。所以他通过审核了，考格斯最后确认道，语气里还带着点逝者角色残留的文质彬彬。哎呀，这又不是考试，是约会。我纠正他，感觉自己的脸颊有点发烫。我靠在孩子们组成的温暖人墙里，看着利奥离开的方向，空气里还残留着巧克力、旧书页和一丝希望的芬芳，心中充满了某种无比踏实和幸福的预感。我学着斯坦的语气，初步来看，前景乐观。这是一个被魔法和爱精心守护的夜晚。关于利奥的故事才刚刚翻开新的篇章。好了好了，我的声音很清亮，我知道了，谢谢你们，我的小麻烦精们。现在真的各回各家吧，回庄园也行。再不走，街坊邻居真要以为这里发生什么大事了。他们这才嬉笑着互相道别，三三两两散去，融入夜色之中。有的走向停在街角的豪华轿车，有的则身影一闪，直接幻影移形消失，空气中只留下些许魔法的涟漪和温暖的气息。我独自站在空下来的街道上，抱着满怀的温暖，心里被一种踏实的幸福填满。抬头望去，庄园的尖顶在月光下清晰可见。回到庄园，温暖的炉火自动燃起，我将月光薄荷放在窗台，它将柔和的凝灰洒满房间。捏碎林恩送的安眠香，一段轻柔的旋律在空气中若有似无的回荡。我看着克洛伊画的速写，回味着今晚的每一个细节，吃着佩珀做的点心，顺手翻着考格斯整理的利奥怀特背景报告，里面甚至包括了他书店的营业额和客户评价趋势图，真是够了。这一晚，我躺在柔软的床上，望着窗外的月光和那盆发光的薄荷，嘴角一直上扬着。几天后，利奥如约发来了信息，确认周末古籍鉴赏活动的时间。周末，我精心挑选了一条看起来既不会太过正式，又显得很重视这次约会的长裙，前往利奥的尘封卷轴书店。书店里弥漫着旧书咖啡和木质书架的特殊香气。利奥正在和几位早到的客人交谈，看到我进来，眼睛一亮，立刻迎了上来。伊芙琳，你来了，真好。他今天穿了一件柔软的羊毛衫，看起来更加温和儒雅。
活动很小众，但氛围极好。利奥对古籍的见解深刻而有趣，我发现自己和他交流起来非常投缘。期间，我偶尔下意识地用眼角的余光扫视四周，果然有所收获。但那报纸拿得有点太久了，而且西装款式很考究。书店窗外对面街道的长椅上，一位读者举着的报纸挡住了脸，街角停着一辆非常不起眼的厢式货车，但车窗玻璃的颜色深得有点不自然。我手边咖啡拉花的图案莫名很像庄园的玫瑰窗，甚至我感觉书店里的植物今天都显得格外绿意盎然，姿态优美。莫斯，是你吗？他们没有打扰，甚至没有真正露面，只是用这种几乎难以察觉的方式，默默存在着，守护着，表达着他们的关心。这种感觉就像被一层无形的温暖的魔法护盾笼罩着，安全而舒适。活动结束后，利奥邀请我去书店后面的小庭院喝杯茶。庭院打理得很雅致，角落里种着几株罕见的蓝色鸢尾花。你的朋友们？利奥一边沏茶，一边忽然轻声开口，嘴角带着一丝了然的笑意，似乎很关心你。我的心猛地一跳，差点打翻茶杯。为什么这么说？他笑了笑，眼神温和又狡黠。对面长椅上那位先生的报纸拿反了快1个小时，街角那辆货车的车牌属于一家通常只服务顶级富豪的安保公司，而且他指了指我们桌上的小盆栽，可能是我联想太多，但我总觉得这盆薄荷昨天还没有这么精神，香气也没有这么让人安心。我愣住了，随即失笑。我忘了，利奥是一个观察力敏锐、博览群书的人，这也是他吸引我的地方。孩子们那点技巧或许能瞒过普通人，但在他面前恐怕也是漏洞百出。他们是我家里人。我斟酌着词句，有点不好意思，又充满了奇异的自豪感，有点过度保护，希望没吓到你，一点也不。利奥真诚地说，他看向我的目光里带着理解和欣赏。我觉得这很珍贵，能拥有这样一群真心爱护你的家人。伊芙琳，这说明你本身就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人。他顿了顿，补充道。而且这让我感觉更放心了，知道你被这么多人爱着和保护着。茶香袅袅中，我们相视而笑，一种无言的默契在空气中流转。这感觉还不赖，事实上简直好极了。告别时，利奥送我到书店门口。下周3晚上，他语气自然地问道：“我这里会新到一批18世纪的航海日志，据说里面有些关于奇异海洋生物的插图，有兴趣一起来看看吗？”就我们俩。他特意强调了最后3个字，眼里带着温和的调侃。我忍不住笑了。当然，就我们俩，我很期待。回到庄园，那巨大略显空旷的古老建筑，似乎也因为我心情的明亮而变得温暖起来。我刚脱下外套，壁炉里的火焰就噗的一声窜高了些，呈现出欢迎的姿态。空气中飘着一丝淡淡的刚烤好的姜饼的香气。我循着香味走到厨房，果然看到佩珀正系着围裙，从烤箱里取出一盘造型可爱的小饼干。奥黛特和林恩坐在中岛旁的高脚凳上，一个在翻时尚杂志，一个在调试一把鲁特琴的琴弦。哦，母亲回来了。佩珀眼睛一亮，端着饼干走过来。怎么样？第2阶段接触顺利吗？他有没有对古籍发表什么肤浅的见解？喝茶的时候礼仪得体吗？奥黛特上下打量我，气色不错，这条裙子的选择很成功，柔和又显气质。林恩则轻轻拨动琴弦，一段轻快的旋律流淌出来。我看着他们，心里那温暖的泡泡又咕嘟咕嘟地冒了出来，非常顺利。我没有看错他。我拿起一块还在微微发热的姜饼，小口咬了一口，香甜酥脆，带着恰到好处的辛辣温暖。他说：“你们很珍贵。”同时愣住了，随即脸上绽放出惊喜和一种被认可的骄傲。他真的这么说？奥黛特确认道，嘴角忍不住上扬。他是个有眼光的人。佩珀满意的点头，又给我塞了一块饼干。林恩的琴声变得愈发愉悦而轻柔。其他人呢？我问。斯坦和考格斯在优化庄园的安防系统，说是上次的伪装漏洞太多，需要升级。奥黛特翻了个白眼，似乎在嫌弃他们的笑脸。莱克斯在书房，大概在起草什么恋爱协议。莫斯在温室里对着那几株蓝色鸢尾发呆，好像在研究怎么让它开得更像利奥书店里的那种。克洛伊吗？他指了指客厅方向。我走过去，看到克洛伊正对着壁炉上方一块空着的墙壁比划。看到我，他兴奋地招手。母亲，您觉得这里挂一幅暖色调的抽象画怎么样？下次利奥先生要是来拜访，可以给他增加点良好的初印象，烘托氛围。我扶额轻笑。孩子们，放松点。他只是下周3晚上邀请我去看看航海日志，只是我们俩。这句话我没说出口，怕打击他们的积极性。航海日志，考格斯的声音突然从走廊的阴影里传来。他拿着一个平板电脑，快步走出。需要我提前核实一下这批日志的真伪和来源吗？或者准备一些相关的背景资料供您参考？不用了，考格斯，谢谢。我无奈又感动。接下来的几天，庄园弥漫着一种克制的暗潮涌动的兴奋。我能感觉到各种细微的魔法痕迹，通风系统更加顺畅，空气里总是有若有似无的令人愉悦的香气，光线似乎永远保持在最舒适柔和的亮度，甚至连楼梯吱嘎作响的老毛病都消失了。肯定是哪个孩子偷偷用了固化咒，
他们每次回来都是这样，将关心融入庄园的每一个角落，为我营造一个完美无缺的后方环境。周三晚上很快到来，我正准备出门，莱克斯一脸严肃地递给我一枚胸针，造型是一只守护猫头鹰，眼睛是小小的蓝宝石，一个简单的防护咒能抵挡一次中等程度的物理或魔法意外，有备无患。他语气像在交代工作，怕我多想，又补充，不是担心您的能力和眼光，只是有备无患。我接过别上，拥抱了他一下，谢谢，莱克斯，放心吧。他身体僵硬了一下，随即放松下来。到达尘封卷轴时，利奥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将自己埋在那堆散发着古老纸张和海洋气息的日志里，头碰头地解读着那些潦草的字迹和光怪陆离的插图。有一条长得像海藻的巨龙，着实让我们笑了好久好久。时间过得飞快，气氛轻松而专注。中间利奥起身去后面添茶水时，我抬头放松脖颈，看到书店临街的窗户外，一个踩着高跷、穿着夸张小丑服的身影正笨拙地走过，手里还抓着一大把气球。那身影莫名眼熟，尤其是那种努力保持平衡又有点慌乱的姿态。利奥端着茶回来，也看到了窗外的一幕，他有些疑惑：“哦，今晚街角有嘉年华游行吗？我没听说啊。”我看着那个小丑差点被自己的高跷绊倒，被几个热心的路人扶住，然后匆匆撤退的身影，努力绷住脸，但声音还是带着笑意：“大概是吧，真热闹。”利奥笑着摇摇头，没有多问。晚上他送我回家，车停在庄园的铁艺大门外。夜晚的庄园在月光和精心布置的柔和地灯照耀下，显得格外宁静美丽，每一扇窗户都透出温暖的光。你的家真美，利奥由衷地说，像从童话里走出来的一样。他不知道的是，这份童话感有一半以上是我那10个孩子今晚暗中努力的结果。我微笑，要进来喝杯咖啡吗？他看了看表，略显歉意。下次吧，明天一早还要去拍卖行看一批新书。晚安，伊芙琳，今晚很愉快。晚安，利奥。他看着我走进大门，才驾车离去。我刚踏入客厅，10个身影就从各个角落里冒了出来，脸上写满了迫不及待。防护罩没有触发，但利奥其他表现怎么样？航海日志有趣吗？那个小丑是我，母亲，您认出我了吗？斯坦说需要更自然的伪装，这是莫斯的主意。莫斯脸上还残留着一点油彩，语气有点委屈。我看着他们，心里软成一片，没办法回答他们连珠炮似的问题，只是张开手臂，谢谢你们。我轻声说，把他们一个个抱过去。谢谢你们的防护咒，谢谢你们打理庄园，谢谢你们笨拙的小丑表演，每一个都很棒。他们安静下来，围拢过来。他也很不错，奥黛特最终总结道，语气肯定。他看您的眼神和看那些珍本古籍一样，充满了欣赏和珍视。我点点头，看着窗外利奥离开的方向，又回头看看我这群独一无二，用全世界最特别的方式爱着我的家人们。我想是的，我知道未来的路还很长，会有更多的约会，更多的了解，也许还会有摩擦和需要磨合的地方，但只要有这群珍贵的麻烦精在，我的生活就永远不会缺少魔法、温暖和让人哭笑不得的爱。而这份爱，或许正是我能带给利奥的最神奇的礼物。时间在一次次就我们俩的约会和孩子们愈发精妙的守护中悄然流淌。我让他们别忘了自己的事业，他们欣然接受，但似乎私下有了什么协议，总要确保有几个人可以守护我的约会。我和利奥的关系像一本被慢慢品读的好书，每一章都带来新的愉悦和更深的理解。我成为他书店的常客，他也逐渐成为了我庄园里一位熟悉而受欢迎的客人。孩子们对他的考察从未停止，但形势发生了微妙的变化。他们不再仅仅是评估，开始尝试接纳和展示。一个周末的下午，利奥来庄园做客，他刚在客厅落座，一杯热气腾腾、香气奇特的茶就送到他手边的茶几上。那是考格斯研究了利奥的口味后，由佩珀亲手调配的安神花草茶。莫斯还特意提供了能提升香气的月光、薄荷嫩叶。利奥有些惊讶地看着那杯仿佛自己长眼睛的茶，随即了然一笑，温和地对空气道了谢。莱克斯有时候会和利奥进行真正意义上棋逢对手的学术辩论，他似乎已经习惯了这座庄园里些许的不寻常。从古典法学思想到现代伦理困境，书房里常常传来他们激烈又相互尊重的讨论声。我偶尔加入进去，能看到他们两人眼中闪烁的光彩。奥黛特开始兴致勃勃地点评利奥的衣着，并留下一些适合他气质和身材的时尚杂志在客厅。我一开始担心利奥会有所不满，但当下次他出现时，穿着的配色正是奥黛特推荐的，我就知道这些担心是多余的。林恩会在我们聊天时弹奏我和利奥喜欢的冷门作曲家作品，克洛伊为他的书店画了一幅充满温暖细节的水彩画，莫斯成功培育出了一盆在夜晚会发出星辉般蓝光的鸢尾花，作为送给书店的礼物。最让我哭笑不得的是佩珀，他似乎将利奥的味蕾当成了新的研究课题，每次利奥来都会有新的美味的令人惊叹的糕点出现，还坚持要他给出专业级的反馈。利奥总是极其配合，用他描述古籍的语言来分析味道的层次，常常让佩珀眼前一亮。其实本质上他的评价和我的没什么差别，都是极高的赞誉。
他们逐渐不再把他看作一个需要防范的外人，而是开始将他视为一个可以分享母亲关爱、可以交流切磋，甚至可以让他们展示自身价值的有趣的新家人。部分是因为我的喜欢，他们爱屋及乌；部分是因为利奥自己的人格魅力，他全然接纳了这一切，以一种惊人的包容和真诚回应着每一个孩子独特的嗜好。他欣赏诺斯的花和莱克斯辩论，听林恩的音乐，赞美克洛伊的话，认真回答佩珀关于口味的问题，虚心听取斯坦的安全方案，欣然接受奥黛特的穿衣建议。他看他们的眼神和看我时一样，充满了欣赏和逐渐加深的温情，那是一种美好的凝视。我知道时机快要成熟了。一个秋高气爽的午后，阳光给庄园镀上一层温暖的金边。利奥和我漫步在莫斯达里的色彩斑斓的后花园里，孩子们这次异常克制，没有留下任何明显的痕迹，但我知道他们一定在庄园的某个角落用各种方式旁听着。空气里弥漫着一种安静的期待的张力。利奥停下脚步，转过身面对我，金色的阳光勾勒出他温柔的轮廓，他的眼神有些紧张，但无比真诚。伊芙琳，他开口，声音比平时低沉一些。这几个月是我生命中最意想不到也最美好的时光，不仅仅是因为你。他顿了顿，目光扫过花园，扫过庄园精美的窗户，仿佛能看到那些藏在后面的身影，还因为他们。他深吸一口气，从口袋里拿出一个小巧的古旧的丝绒盒子。我的心跳开始加速。盒子打开，里面并非一枚传统的钻石戒指，而是一枚镶嵌着深蓝色星空欧泊的银戒指。欧泊的色彩在阳光下变幻莫测，周围雕刻着极其精细的类似古代藏书票上的纹样，完美融合了他的世界和我的世界。这本书，我想用余生来细细品读。他凝视着我的眼睛，声音温柔而坚定。伊芙琳，你愿意让我们的故事和写在一起吗？没有比这更契合、更完美的求婚了。我眼中泛起泪光，嘴角却高高扬起，正要点头，然而比我先一步开口的是此起彼伏的声音：愿意，当然愿意，快答应他，母亲。逻辑上完全合理，需要签署婚前协议吗？我可以立刻起草。天啊，这戒指太配你了。需要背景音乐吗？我得记下这个历史性时刻。安保升级，庆祝的甜品在哪里？暗处的孩子们看出了我的心意。10个声音从树丛后、阳台边、温室里，甚至头顶的树冠上同时爆发出来，带着再也无法抑制的激动和狂喜。奥黛特拿着手机疯狂拍照，林恩的鲁特琴声已经欢快地响起。佩珀端着一个巨大的装饰着用糖霜画着我们俩 Q 版形象和10个孩子笑脸的蛋糕冲了出来。穆斯开心地抛洒起花瓣，那些花瓣在空中自动排列成了 Yes 的字样。克洛伊已经支起了画板，一场计划外的喧闹无比又幸福满意的庆祝会就在花园里即兴召开。利奥先是被这突如其来的集体亮相吓了一跳，随即爆发出开怀的大笑。他看着我，眼里充满了理解和无比的喜悦。我看着他，看着周围这群因为我的幸福而开心的世界上最可爱的麻烦精们，眼泪终于笑着滑落。我伸出手，让利奥将那枚独一无二的戒指戴在我的手指上，然后转身对着我所有的孩子们，也对着他大声宣布：是的，我愿意，我们愿意。欢呼声、音乐声、花瓣的清香、蛋糕的甜香，整个庄园仿佛都在这场突如其来的、混乱又完美的幸福中旋转起舞。后来利奥告诉我，他早就猜到孩子们一定在偷听，他甚至有点期待他们的反应。没有他们见证的求婚，总觉得不够完整。他笑着说，所以特意挑了这个日子，我想他们一定会回来。他朝我眨眨眼，而孩子们则骄傲地认为，这场求婚的成功绝对有他们长期评估、氛围营造的巨大功劳。我们的故事确实如我所料，和谐在了一起。不仅仅是我和利奥，还有那10个永远会用他们最特别、最魔法的方式深爱着我们，也彼此深爱着的家人。庄园的门口曾经是一切的开始，而如今，它守护着世界上最为丰盛、最为热闹，也最为温馨幸福的魔法——爱的魔法。这就是最美妙的结局，也是一个充满了蛋糕甜香、花瓣雨和琴声的永恒的开始。